大家好，我是元神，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明朝一点声卡死守暗人又凭功权曝光，神级乃府家装拐太香了，则是新皮肤绝美。明朝 1.2 版本林嘉一角色强度洗牌，清晰为李奈持续 T0， 长林居然 T1， 向你要钱真先机。首先就是各位漂泊者们比较关心的 1.3 卡池的相关消息了。 1.3 卡池一共是两位新角色登场，分别是五星的守暗人以及四星的右狐。说起两位角色，技能机制定位也终于来了。废话不多说，具体大家直接看下图。下图是两位角色的详细技能，守暗人主要是治疗、增伤、提高容错，右狐是专拐，具有一定的随机性。其中守暗人常态攻击是远程，可以空中释放，且手感丝滑。共鸣技能是释放蝴蝶，自动锁敌造成伤害且提供治疗。总的来说，看起来更像是之前网传的汇总版本。右狐的话则是近战角色，使用全套攻击，依旧是很早之前放出的一个技能版本。目前看来 1.3 卡池守暗人和右狐准确的消息可能还要等上一段时间了。值得一提的是 1.2 上半卡池的新五星角色折枝的新皮肤也终于来了。如图所示，下图是大佬二创的折枝作品，个人感觉还是非常好看的。如果是这样的折枝，各位漂泊者们会不会戳爆呢？明朝已经进入了 1.2 版本，折枝可以说给不少玩家惊喜。下半卡池免费赠送的向里奥可以说已经被曝光一些机制和强度，有大佬直接整理了当前0+1角色强度排行，比较可观理性。一起看下是否和各位所想的有所差异。强度排得上 T0 的给到了金希和维里奈，可以说金希目前版本强度一直在线，不少玩家都想着能抽到0+1的金希，然后等后续复刻补命座或者售后队友，从而使得伤害再度提升一个档次。维里奈就更不用说了，就算没有0+1也是直接 T0 的存在。不少玩家都想着后续多出点强度在线的五星奶妈，不然深渊中各种不够使用。然后就是常力排到了 T1， 不少玩家还想着会不会在 T0.5 排行中，不过综合而言确实差不多，也比较合理。但要和队友搭配，比如银铃才能展现出不一样的强度，不少角色都是要队友才能有质变的伤害，等后续几位角色上线就能知晓了。向里奥还没进池，不过不少大佬直接将向里奥强度放在了 T0.5 行列中，加上一些爆料消息提到确实向里奥强度值得期待。别以为免费赠送的五星角色强度会不堪一击，到时候使用向里奥的玩家就知道免费送的有多香了。不过基岩和银铃也并列在 T0.5， 反正等上线后就能知晓这一强度是否正确，先当图一乐看待。以上就是本期内容，感谢大佬们的观看，如果强度感觉不对的话，优先以自己的排行为准。